第3期，但是经过多年努力宣告战胜，没想到近日又复发，而且还比之前更严重，坏细胞已经转移到肝脏及肺，让于天及李亚平痛哭失声。Sponsored links 图片来源 ET Today 奇摩新闻根据 ET Today 报道，于天近日也着选立委，但是面对女儿的事情，已经无心在选举上面表示女儿怀孕时连续咳嗽4-5个月，因为怀孕不能照 X 光，生产完在今天做了整天检查，才知道肺部有东西，从早上检查到刚刚，报告出来说淋巴腺有3个不好的细胞扩散到肺部和肝，管他立委什么，只要祈祷女儿健康，我女儿受这么多苦，大家帮忙祈祷好不好？Sponsored links 图片来源 ET Today 中时电子报。而在今日22号，于愿起在家人陪伴下回到医院，准备进行一连串的治疗。于天及李亚平哭红双眼，李亚平表示琪琪很坚强，上一次她走过来了，这一次一定也可以，我不哭，我相信有奇迹，她不可以有事，毕竟她是2个孩子的母亲。于愿起则是表示怀孕时一直咳嗽，医生开药后没有好，但我有上网查说孕妇很容易有这种症状，以为生完就会好了，所以没有想太多，且在怀孕期间我很介意照 X 光，怀第1胎时照顾小孩还办婚礼，我自己也有疏失，没有去做检查，之后又再怀上第2胎。Sponsored links 图片来源 ET Today 中时电子报。于愿起的老公也陪在她身旁，被问到心情时，她哽咽说琪琪很坚强，也看很开，但我有想过会不会觉得当初生1胎就好，之后便无法再说任何一句话。其实于愿起有超过2年没有去做追踪，因为生完第1胎身体都没事，所以都以为不会有事，之后是于愿起咳嗽久久未好，于天先起了疑心，才安排去做身体检查，没想到竟然是早已复发，让一家人都难以接受。Sponsored links 图影片来源联合新闻今日新闻。若是有提早发现就好了，于愿起加油，一定会没事的。